没有时间。啊，因为变网红了吗？还是不是？不是网红吧，应该叫明星爸爸吧。对于，就是现在网上很多人就对于你爸爸其实也很喜欢，对于这点怎么看？我很高兴大家都能够喜欢我爸爸。比如像我爸爸这样的宝藏男孩，不是很多。